台中龙井一间舞蹈艺术中心到捷克来参加着舞蹈世界杯的比赛，有几来学生进入去前10名，团体组嘛摕到前3名。来看因精彩的表现。 球美舞步拢是靠18个训练来的，一名爱跳舞的囡仔用心苦练，总算伫咧2024舞蹈世界杯决赛内底得到好成绩。没有把自己最好的一面跳出来，所以有一点小遗憾，所以有第7名已经算很知足。 今年舞蹈世界杯决赛，向全世界超过9500个参赛者，由台湾各地教跳舞的囡仔集结成做台湾代表队。2月底飞到捷克参加，得到第2名有点压抑，比赛中还是有没有跳得很好的地方。 2025年舞蹈世界杯台湾初赛，明年1月伫咧台中举办，希望选手有机会搁徛踮伫咧世界舞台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